不要小看自己，因为人有无限的可能。本来就是一般的家庭主妇，就是顾小孩、顾家里的锅子这样子而已。可是因为在慈济里面有了多项的功能，然后也多项的学习，给自己成长很多。那我修定足够，每天去熏法香，改变了自己的一些习气，学习到更多做人的处事的方法。今天接翁来古捐方面，很温馨的，在每一个月都有一个聚会，因为听讲解人的专注力，他也不会很久，所以我们就团队起来想，做成一个 PP 档，很容易的让会众一看就知道哦，你捐赠是怎样啊，然后你的捐赠完了，你抽血是怎么样的，很清楚的。所以团队里面很用心，而且很多位是电脑高手。所以很谢谢他们来成就这一个 PP 档的完成。走来打我呀！我们是为了抢救生命，所以承担了劝水的重责大任哈。那在办验血活动的时候啊，整个和气都动了起来哈。那师兄姐他们也不管是寒冷或是炎热的夏天，也不管是一大早或是晚上，都是尽心尽力的在劝水，那当然也是堪忍着被人家拒绝，那也就是为了抢救生命，或是甚至是一个家庭，捐水救人无损己身。希望大家拨一点时间来参加建档，给病患生存下来的机会。